好，看，它就不是这个，不是原来的小雪花，现在成了那种像沙子一样的，雪沙哈，哎，白色的沙子在下啊，下在青色的小草里面。Big noise。薄薄的初雪覆盖着绿草，远处的这片小树林还透着浓绿、金黄、深绿，各种秋天的颜色。这美丽的秋景和一场薄薄的雪融合在一起，多么美丽的交融！谁说春天不可以和冬天并存？谁说鲜艳的色彩不可以和洁白的雪相存？谁说灿烂的绿叶不可以美丽的依旧在这秋末初冬的时刻，在寒冷中依旧美丽，和白雪一起点缀着我们美丽的生活？享受吧，凛冽的空气，但是新鲜，有点稍凉的呼吸，但是使你清醒。轻轻的雪花在飘洒，仿佛地道我们的心灵。太美了，把这清晨美丽的时光献给每一位朋友。愿你在这无论天涯海角，你那里也许还是夏天，也许正阳光灿烂，也许春光正明媚，但这里已经是秋高气爽，白雪不期而至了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